你好，那现在我要教你怎么样去操作这一台打字机哈。那基本上这台打字机呢，跟很多的这个打字机是一样的哈，它们的操作原理都是很类似的，尤其是在这个上半部的地方哈。上半部呢这边哈，如果你之前有接触过打字机的话，就会知道这个地方哈就是换行用的嘛。然后这个地方这个滚轮哦是卷纸的，然后这边呢你可以去调整这个字跟字之间的那个行距哈，两段式的可以调整哈。然后后面还有一个拨杆哈，可以让你就是这样子滑过去哈，把这个整个滚轮哈，把它这样推过来这样子哈，这样子。那后面这边呢也有哈，那基本上这些都是给你做这个排版设定用的哈。然后它后面这边呢哈。后面这边这边是可以调这个你纸张的这个边界哈，这样子，你调整好之后哈，然后要确定还有咔一声，确定卡住哈，那就可以哈。好，然后呢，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把这个纸张放进去嘛。纸张放进去以后呢，这样给它这样把它滚进去，滚进去以后呢，把这个纸给压好，这样子压好，好，这样子就可以调整嘛，好，那你如果要打字的话呢，就是要按这个钮，你先把这个指针先对好你要的字，假如说这个是金嘛，金我就给它按下去，这样子就可以打字，啊，这个打字的原理就是把那个签字去磨过它这个墨棉哈，墨棉，然后就可以打出字来。那到时候呢，这个包裹里面也会附一个这个墨水哈，墨水你如果说发现打这个字有变淡的话，就你很用力打，可是你发现它都打不出来的话，你就添加在这个里面哈。好，你就看下来大概这个中间的位置就有这个有那个棉球在那边哈。那如果要切换字的话，就是这样子。去旋转去找说你要的这个字到底在哪里那这边有英文有英文也有日文也有汉字标点符号那些也都有这样子。好，然后呢，这个钮是干嘛的？这个钮就是空白键，按一下它就会往前推一格，往前推一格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 backspace 就是它后推一格，后推一格。假如我要打的话，我是先这样子嘛，先把它推过去嘛，推到我刚刚前面设定的那个边界的位置然后我现在这个时候可以开始打字那你可能会想，那这个地方到底是干嘛的？你有发现它其实是有3个点在这边那每个点代表说它这个字的这个距离那最上面的话可以看到它这个距离会是最宽的最宽的它可能比较适合打这个汉字、日文字什么的。那这个中间呢，我们把它调到中间的位置它的这个字距呢就会比较小一点这样子，大概是像这样子如果调到最下面呢，它这个字就可能会有点快要重叠的这种感觉了。那你可能会想说，那最下面那个是干嘛？那基本上，像英文我们在打的话，有一些都是用这种半形会比较多嘛。所以它这个最下面的话呢，是比较适合用这个打这个英文字的那中间跟上面的话，两个会比较适合打日文字跟汉字的那最主要的呢，还是看自己的这个需求啦对。那基本上操作大概就是这样子，然后它这边有一个这个拨杆是可以把它这一整排这个签字这样子拉起来的拉起来之后呢这个是以前的人他们如果说要换签字的话，会有这样子的一个需求那基本上我们这一台它是没有就是其他的签字所以基本上这个功能是不太需要用到的除非说你有一天发现这个滚轮可能有一点卡卡的这样子感觉有点
就是没那么滑的话哈，你可以就是把几排都把它拿开哈，像现在这样子嘛。那你记得要之后拼回去的时候要照顺序哈。你可以看到哈，它那个里面哈，你可以给它这个中间的这个地方哈，给它上一点油哈，它就会跑得比较顺哈。好，那一样哈，装回去哈，也是要先把它这样打开哈，然后再这样一个一个放回去哈。好，记得哈，它这个上面都是有顺序的哈。所以说哈，不要搞错，上面这边哈，这个都是有顺序的。对，上面这个是写16号嘛，所以我们就按照它的顺序，这样子。好，然后打完的话哈，就是你如果说打到比较后面的部分的话，那它就会有一个提示音，就告诉你说，哦，这个就是你差不多可以停了，这样子，就是一个提示啊，就基本上说打字机都会有的功能，这样子。好，那你如果说未来要买那个墨水的话，哈，你就会去文具店，然后跟他讲说你要就是手动支票机专用的墨水。你如果附近的文具店买不到的话，那你可以去这个虾皮上面虾皮上面都可以买得到的。好，那这个教学大概就到这边哈。